随着战斗警报的拉响，一场不明空情处置演练正在展开。身处其中，我最大的感受就是官兵们反应迅速，井然有序。他们要在规定时间内奔赴各自的岗位，展开雷达、起数导弹、沟通链路，做好对空中目标的抗击准备。演练中，官兵们凭借有林雷达群和上级预警资源的信息共享，快速锁定并模拟拦截空中来袭目标。像这样的与其他兵种协同完成的联合防空演练，在这个营已经成为常态。自2017年组建以来，他们在十多次重大演训任务中不断探索武器性能、实弹射击，取得优异成绩。我们时刻瞄准强力对手，大家始终只干一件事，那个就是准备打仗。我们从接装不到一个月即实现了首发命中，再到成功拦截新型的导弹目标，再到融入整个多军兵种联合作战体系，把手中的装备性能发挥到极限。随着空军地空导弹部队对系统制胜和体系对抗理念的探索和发展，这个营也从过去的机械化高炮装备换装国产先进的地空导弹武器系统。为尽快形成战斗力，官兵们白天到兄弟单位跟学跟训，晚上加班加点钻研理论。当时都卯着一股劲儿，相互之间也在较劲儿，一定要把装备搞懂弄通，谁先学会了融会贯通了，就当小教员示范讲课，把周围的人都带动起来，大家在笔杆帮操的氛围里边很快成长起来。在官兵们的努力下，新装备列装仅25天就取得了实弹射击4发4中的优异成绩。随后官兵们又投入到战法训法的创新研究上。我手里拿着的这个遥控器呢，导弹的装填手就是通过操作它来快速的装填导弹，通过这些按钮就可以来控制吊臂进行前后左右的移动，将导弹放进发射架上。那这个营的官兵也告诉我，在日常的训练当中呢，他们也是通过不断的探索和研究，大大的缩短了导弹的装填时间。那么这对于在战场上快速补充弹药，形成第二波次的抗击能力，具有十分重要的意义，也是战斗力生成的倍增器。类似这样优化操作流程的创新成果，在这个营还有不少。这些成果的运用有效提升了训练效率。地导部队是车轮上的部队，机动能力决定着战斗力，为提升快速反应能力，部队还依托大型运输机探索主战装备远程投送的战法训法。我们边训练边改进，边试验边熟练，反复优化流程，不断改进配套设备，精确提高操作水平。打赢未来战争，地导部队不仅要具备独立作战能力，更要融入现代防空作战体系。如今部队瞄准提升体系作战能力，不断探索组网模式。体系作战呢，就是说火力和火力之间或者雷达之间的相互支援，那么经过探索，然后进行包括我们的研究啊，兵器的调整啊，通信链路的测试计算，这三个体系战法的验证都取得了成功。在这几天的采访当中，令我印象最为深刻的就是在官兵们身上，我感受到了一种蓬勃向上的朝气，一种面对困难敢于挑战的韧劲儿。这些年全营官兵在强军目标的指引下，全部精力向打仗聚焦，全部工作向打仗用劲儿，瞄准未来战争形态，不断提升打赢本领，以实际行动构筑捍卫国家空天安全的蓝天盾牌。